我尋找星地，沒有訂票任性地上機，沒有伴侶無需孤寂，無用帶太多行李，一絲不過身段更優美，隨着我心的遊記，飛行有1000里。在機內我跳起，在鏡內世人都妒忌，沒約會我沒有被處死，自製造我人生趣味，華麗舞會綁着你，怎麼可以單獨看出戲，除掉眼中的神秘，輕盈地吸口氣，一觀看經歷萬變害怕嗎？一沾染感冒會想被愛嗎？一想到生日便會難受嗎？期待禮物會成為負擔嗎？有香檳與音樂就自在爆發，嘉賓也不用請入我家，搞一個獨行派對吧。爆發，嘉賓也不用現整入我家，搞一個獨行派對吧。Baby, don't you know